如何跟这么一群鹦鹉进行互动呢？最近这些小牡丹都全部断奶了，断奶的时候可能有点瘦，这几天完全会吃了，一个个都胖乎乎的。一到开饭的时间，它们就跟疯了一样，一个劲儿的往我手里钻。为了能跟它们更好的互动，我这2天做了一个超大的玻璃鸟笼，顶部和后面全部用不锈钢网给围起来，方便它们以后攀爬。中间还给它们准备了一个大树杈子，平时可以在树上休息玩耍。现在看着有点凸，到时候我们可以加一些玩具在上面装饰一下。前面2面装了几块钢化玻璃，下方还开了一排窗口，不光可以坐下来欣赏小鹦鹉们活动，还可以拿出来互动。离我比较近的鸟友这下有福气了，没事了可以过来跟我一起训练这些鸟。地址我放评论区了，过几天还有一部分要去新家，剩下的一部分就让他们住进大别墅里。不管你是养1只还是多只鹦鹉，尽量还是给他们提供一个足够的活动空间。即便每天关在小笼子里，除了每天固定喂食之外，最好还是多放出来让他们活动活动，让他们得到充分的运动，体质才能越来越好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拉倒，别忘了点赞关注。